你读过最相思的一句诗词是哪句？明知相思乱心神，奈何相思已入魂。人生纵有3000疾，唯有相思不可医。举头望月月不语，垂目思人人不知。一别两地同风雨，我望明月月望你。风月入我相思局，怎堪相思未相许？花开花落花无悔，缘来缘去缘如水。云卷云舒云自在，潮起潮落潮随心。玲珑骰子安红豆，入骨相思知不知？相思相见知何日？此时此夜难为情。年少不知情何物，风华落尽忆当初。花自飘零水自流，一种相思，两处闲愁。春赏百花冬观雪，醒